离，不要以为你做了天王就能信口开河了，老夫还没退位呢。我既然这么说，自然是有证据了。这是我让人调查出来的狙击红星股价的空头主力账户的信息，其中最大的一个空头账户所有人正是商立商大少爷。商少，敢问这件事您作何解释？商银这时也哑口无言了，因为他真的不知道这件事。之前他还特意嘱咐过商立，不要在这种特殊时期玩什么幺蛾子。没有想到，商立不但不听他的劝告，还变本加厉的去狙击为国出战的英雄。这一瞬间，商银感觉到就连李淳刚看他的眼神都有点不善。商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爷爷，哥，我只是……不快跟白龙天王道歉。白龙天王莫要见怪，虽说狙击股票是商业行为，合理合法，但在那种特殊时期，我这不孝孙子去狙击您，的的确确不像话。商银看似是在跟十一赔礼道歉，实则是在为商立开脱。他一下子就把商立被刺十一这个英雄的无耻行为轻描淡写的说成了是正常的商业行为。白龙天王，对不起，我向你道歉。白龙天王，您大人有大量，不要跟小孩子一般见识，毕竟您是第五大天王呢。商王，我妈曾经告诉我，不明白情况就劝人大度的人，我可得离远点，你雷劈他的时候很可能会连累到我。我觉得这句话非常有道理，不过就像你说的，我一个天王跟商立这种孙子辈的人一般见识，太别辈分了。狙击股票的事就这么一笔勾销吧。不过嘛，另外一件事，咱们还是得把账算清楚一些。我想替我算账的人来了。商立，你涉嫌非法倒卖粮食，请跟我们走一趟吧。什么非法倒卖粮食？你们有证据吗？我要看相关证据。有人举报你跟四大粮商的员工勾结向国外倒卖粮食，证据确凿，这是逮捕令，你看一下吧。十一，是你搞的鬼是不是？商立，你这话就说得我不高兴了。违法犯罪的事情是你自己做的，就算是我举报的你，那也是身为天王应该做的正义之举，怎么能叫我搞的鬼呢？商王，你说这件事我做的对吗？此时的商银已经快气疯了，他之前已经告诉商立了，不要再跟四大粮商的人有任何来往，把之前的赚到的钱捐掉。谁能想到这个不争气的东西居然转手用这笔钱去狙击十一的股票。商鞅，看看你叫出的好孙子。阁主息怒，阁主息怒。哼，鉴于商立的所作所为，我以阁主之名做出以下决定，将商立逐出元老阁，永不录用。商立一脉三代子孙不得参与元老阁纳新活动，罚商王半年的工资和奖金，以儆效尤。商立，跟我们走吧。十一，你个卑鄙小人，你一直都没有放弃报复我，一直都在暗地里做准备，你卑鄙无耻。商立，我觉得你简直太搞笑了，从始至终哪一次是我主动招惹你的？每一次都是觉得我的存在遮盖住了你头顶的光环，才屡屡对我出手。你对我出手可以，我对你报复就不行，就是卑鄙无耻，感情太阳都得围着你一个人转才对，是吧？真是可笑。带走。十一，你毁我孙儿前途，老夫与你不死不休。十一，你这次做的有点太过了，好歹是以后一起共事的同事，你这么做以后还怎么合作？魔王，我信奉一句话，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十倍奉还。哎，你好自为之的。龙王老弟，你惹上大事了。商营这小子出了名的小心眼，你毁了他孙儿的前途，接下来他怕是要疯狂针对你哦。尤其是你刚封王，根基不稳，他铁定会不择手段地打击你的名声，把你从天王的位置拉下去。无妨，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我这边倒是有一个好办法，你要不要考虑一下？您说。你看我这孙女也算是帝都数得上名号的美女，你要是娶了她，咱们两个就是一家人了。我诸葛家的势力可不比商家弱，再加上你自己的势力，就算是商王也绝不敢轻举妄动，怎么样？爷爷，你胡说八道什么呢？老爷子，婉儿是个好姑娘，我不希望你拿她的婚姻大事做筹码。好，那就抛开各种乱七八糟的一切，我就单纯以异性的角度问你，你喜欢玩吗？啊，这个。爷爷，你还有完没完了？我跟十一就是哥们，同事关系，你干嘛非要往那方面想啊？男女之间就不能有纯粹的友谊关系吗？真是的。那个，老爷子，没别的事我就先走了。好。你这个小妮子，何必把真心话藏在心里呢？爷爷，你还来？老头子，我看着你长大，你想什么我能看不出来？刚刚十一站在大厅中央，你看他的眼睛都在发光，爱一个人的眼神是藏不住的。可是他有对象。只是有对象而已，又没结婚，哪条法律规定有对象的男人不能被追了？话是这么说，可是我。可是什么可是？诸葛婉儿，你是我琅琊王的孙女，是天底下最优秀的女孩，陪她十一绰绰有余，自信起来，喜欢就去追，拿出你从商的那股自信进来。嗯，我明白了，爷爷，我这就约十一晚上出来吃肉夹馍。十一，你小子他挺肥哈，刚当上天王就当众拆商王的台。我这人报仇从不隔夜。快意恩仇是年轻人应该有的个性，但有时候也要适当的考虑后果。阁主是在怪我举报商立吗？
这倒不是商力干出那种人神共愤的事情来，活该被抓，我只是在担心你罢了。你们五大天王之中，商王的势力最大，生意遍布大夏的各个领域，人脉错综复杂，甚至商家跟地主都有亲戚关系。你呢，现在身价也才刚刚破了3000亿，除了游戏和网吧行业是龙头之外，其他行业也都只能算是顶尖而已。你这么招惹商王，他能不对付你就怪了。我明白阁主您的意思，我会尽快的提升我自身的实力，好真正配得上天王的称号。明白就好。你接下来要面临的不单单是国内的挑战，霸国、蓝溪帝国、落日帝国在这次价格战中都吃了大亏，他们也不会放过你的。不放过我？呵呵，我也没想放过他们。你又想做什么？只允许四大粮商打我们的主意，就不允许我们打四大粮商的主意了。现在正是四大粮商有史以来最虚弱、资金和库存最低的时候，我认为可以在这个时候入侵四大粮商的老窝。此话一出，李淳刚顿时觉得头皮发麻。历史上能抵御四大粮商价格战的人都屈指可数，发起反攻的人一个都没有。十一现在居然想趁此机会对四大粮商的老窝发起反攻，不得不说真是胆大包天。你想怎么做啊？目前四大粮商的总部已经把粮放完换自己了，各类粮食库存都告急，我打听过了，那边正在号召农民扩大粮食生产，以补充四大粮仓的粮库。霸国极其依赖进口大豆，因为其国内对大豆需求量高，本国国土又不适合种植大豆，只能从国外进口。而在这次价格战中，我们最终吸收最多的一类粮就是大豆了。我认为可以效仿四大粮商的做法，花一定的时间炒作国际大豆价格，引诱霸国农民抛弃种植其他粮食，只种大豆。等炒作一定的时间，国际大豆价格上去了，霸国农民种植的大豆成型的时候，我们再宣称大豆储量其实足够，然后疯狂抛售大豆，砸了大豆的基本盘。一旦真的让十一操作成功，霸国的榨油企业还有霸国农民恐怕有80%都要破产掉。你小子还真是可怕，还好你是大夏人。这件事我会着手亲自去做，不过资金这块可能得需要元老阁支持一下。应该的，你放手去做就是了，元老阁永远是你最坚实的后台。走吧，回家，罚款我已经替你交了，事情就此打住了，你不用担心了。爸，对不起，我错了，你骂我吧。你我是父子，不必说对不起。爸，我不如十一，以后我不会再跟他作对了。你是商界鼻祖商鞅的后裔，血脉里躺着商界之神的血，你不比任何人差。小丽，输不可怕，不想赢才可怕。这些年你的路走得太顺了，气焰太嚣张了，缺少磨砺和摔打，这些都是商家和我不能给你的。我希望你能总结自己失败的经验，找回本应该属于你的荣耀。爸，我明白了，接下来一段时间我想隐姓埋名，真正的从零开始磨练自己。好，这才是我的好儿子。